频呢，就是激动人心的双11购物开箱了，我终于忍不住了，真的我不想再忍了。那今天这个视频呢，相当于双11购物开箱 Part 1，因为东西还没有到齐，不过我真的忍不了了，而且这样快递堆在家里，我也不想再堆了，我要打开它们，所以今天我来开箱。这一次呢，我也尝试了很多以前没有尝试的店铺，还有很多我非常感兴趣的产品。所以，如果你感兴趣的话，那跟我一起开箱吧。开封面和点点来看起来背景不太一样，是因为本来我想在家里录的，因为快递真的有点多，但是后来我还是搬回来了。其实这支视频录的还是蛮麻烦。好了，废话不多说，我们赶紧开始吧。我先从稍微小一点的吧。为了这个开箱呢，我特意去买了一把小刀，它非常新，所以它非常快。哇，好爽啊！哎，包装的好严实，里边还有这样的小盒子 ，Let me see。但这个小盒子外面这个蝴蝶结的这个带儿，其实质量不是很好。啊，是我买了2个耳饰，3个吗？我怎么不记得我买的是3个嘞？其实我主要是看好这一对啦。珍珠的蝴蝶结，就觉得好温柔啊。然后呢，我还买了一对这种，也是珍珠的，然后带穗穗的这种，质量感觉就还好。我记得它的价钱并不是很贵，然后看它的质量，我觉得是对得起它的价格的。但这个我真的不记得是我买的了，这个难道是卖家送的吗？这种小球球可爱的，好像不是我的风格哎。我来 check 一下，我开始开箱了之后，我的情绪就调动了起来。对，我买了2个，然后这个是卖家赠送的，这一对的呢是20块钱，然后这一对呢是17.6，就相当于18块钱，然后这2对呢是52，然后结果呢卖家还又赠了一个。我的妈呀！我试一个吧，我真的是挺喜欢这个珍珠的蝴蝶结。不行，我得去找镜子。要把这个耳钉戴到耳朵上了，个人觉得还蛮好看的。你们觉得嘞？它其实重量就是很轻，然后你看着会觉得好像不是很贵的东西，但是我个人觉得它当装饰来说的话，就已经蛮好看的了。有没有？看到这多了一个东西是吧？这是刚刚到的一个快递，这个赠送的就有点太可爱了，不太适合我。第一个开箱成功。我就眼前有什么拿什么了啊！哇，真的，这个新买的小刀它就是不一样。回国了之后就会开始尝试一些国货嘛，卡其色彩的眉笔，我觉得大部分人都听过了吧。刚回来的时候就买了很多东西，然后其中就有卡其色彩的眉笔，我现在还没有用完，但我个人就觉得非常好用，所以我就这次又入手了4个，买了2个深棕色，1个灰棕色。我今天眉毛看起来可能有点奇怪，因为我刚刚纹完眉毛，今天大概第3天还是第4天，所以看起来会有一点愣。过2天它掉痂了之后就好了。这个眉笔呢，这个断了，哎，这一支是断了的。我刚回来的时候呢，也是买了4支，然后其中也断了1支。看这个断不断？哦，这个就没断。首先它的包装，其实我个人觉得没有那么廉价哎。它上色其实也不是说是特别不上色，但它也没有说是非常上色到让新手就是比较怕的那种程度。我个人觉得非常的好用，它这个头比较细嘛，它硬度是可以的，所以说对于你勾勒眉形是非常有好处的。大家看到我这个是灰棕色，它便宜，它也蛮好用的，但它也存在一些问题，就比如说这种拿到手会断，我不知道那2个断没断啊，但是现在我开了2个就已经断了1个。好了，我们现在开哪一个？开这个吧。这个是什么啊？这个洗面奶就是回国之前我在美国的亚米网上的时候就用这个洗面奶，我记得我应该是给大家推荐过的，在之前的视频里。然后我个人觉得它非常好用，而且它的价格也是比较实惠的嘛。它这是2个，一个蓝色，一个粉色。然后它们都是碳酸的泡沫洁颜，它的泡沫特别的丰盈，是那种就是你挤出来泡沫之后，你这样倒着，那个泡泡是不会掉下来的。然后你洗掉了之后，你会觉得脸特别的舒服，一点都不拔干，我真的太喜欢了。79还是89来着？然后2瓶洗面奶，它还赠送了1个这个卸妆的，太好了，有洗面奶用了。然后再把这个小的也开了吧。小箱子不知道为什么就会觉得很萌。这个是我之前用过的一个身体乳的品牌，因为它那身体乳是蛮好用的，所以我就又入了他们家另一款网红产品。
Sandra 吗 ？Sandra 这个买的这个呢是白藜芦醇的抗氧化精华，他们家的那个身体乳，前就是范薇薇范小姐推荐过嘛，所以我就也买了试了一下，然后个人是非常喜欢的，不过它的滋润程度我是非常可以的，所以说我就有点种草他们家的这个白藜芦醇的这个精华。这个精华呢，其实正常的价格应该是280多，然后我当时在双11买呢是214，虽然说没有便宜很多，但它也是便宜的，对吧？你把省下来的钱算一算，双11你的购物可能4舍5入就没花钱。在这说的时候，我就能闻到它的香味儿，真的好香哇！香是那种小的时候用的那种雪花膏的那种感觉。我来试一下啊，这个香就有一种像是香精的感觉，那它抗氧化就可能帮助延缓衰老啊，然后也会有一点点美白的作用。目前来说，除了它的味道我个人不是很喜欢之外，它的滋润度我觉得还可以，接着用吧。如果好用，我再跟大家分享。这毕竟也是我第一次用嘛。那我就开这个吧。这个在这里这么长时间了。这个呢是苏泊尔养生服，现在年纪也到了嘛，所以我每天早上起来都会空腹喝燕窝，喝燕窝就会有点麻烦嘛，每天都要弄。然后我就想着买一个这种养生壶，它也可以帮我炖燕窝呀什么的，就蛮方便的，节省了我一些时间。这呢是它的底座，你们看到下面有燕窝啊、药膳啊、雪梨啊、米粥啊、烧水啊、养生汤啊、银耳汤啊、花果茶呀什么的。这里边就有一个说明书，大家看一下里边。就被归拢的很好，本身还是粉色的呢。我买的这个呢，他说是加厚的，防爆啊什么的。它的一个小内胆，这是它的盖子啊，真的，它是这种白白粉粉的，哇，好可爱啊！这个应该就是炖燕窝用的，刺鼻的那种工业胶水的味道。估计得晾2天。这个应该是像茶呀什么这种的，然后这个就是炖燕窝之类的。里边呢是有2个盖子，一个这种小的，一个这种大的。那这种小的就是在你比如说是炖燕窝呀，或者是这种花茶的时候，你给它这样盖上。然后这个呢就是你正常烧水的时候用的盖子。好开心呀！终于炖燕窝不用那么麻烦了。然后这个说明书里呢就会教你，你比如说是要花茶呀，还是要烧水啊，还是酸奶啊、米粥啊，或者是药膳呢，该怎么使用是什么我还没有研究那到时候我再研究吧。总的来说，这个我还是非常喜欢的我看到这个卡其色彩，它还赠送了美卡，就这样画是吗？这种东西真的有用吗？有人用过这种美卡，感觉上好像是蛮有用的，但我觉得实际操作应该没有什么用的东西吧。接下来继续这一箱，我买了2盒面膜，然后买了这个洗衣的球。哇，好香啊！这个洗衣球，这个洗衣球是宝洁旗下的，以前我买过嘛，然后我觉得味道真的太好闻了，所以我就回购了。其实东西不是很多，大家看一眼，用起来其实还蛮费的，就是用不了几次就没有了。这一盒里边只有18个，那这2个呢，一个是芍药花香，一个是百叶香，是比较就是花香的那种味道，适合棉麻的合成纤维等布类的衣物。原来还有这种说到呢，我之前都没有注意到这2个是79块钱，洗一些比较第2天可能会用得着的衣服，见重要的人的时候，哇，你用这个自带仙气，自带香味。这个面膜其实我是没有用过的，听好多人推荐过，所以我就买试了一下。3盒是145块钱，然后1盒里边呢有5片。我买的这家店呢是我在日本的时候去过他们家，它是一个药妆店，发现他们家在淘宝上有旗舰店，所以我就在他们家买的。像刚才那些产品呢，都是我之前没有用过的，是我第一次尝试的，所以说没有什么心得分享给大家。如果说之后觉得好用的话，会跟大家来 update 的。接着来开，我不得不再次感叹，新刀真的快啊！我的面膜到了。那我上一支淘宝开箱呢，我有跟大家分享我买的这个透真品牌的面膜。这次我又买了，我觉得它作为基础保湿来说是合格的，我用起来也没有什么过敏啊不适的情况，我个人还是非常推荐了。因为他们家的面膜我个人觉得还蛮好用的，所以我就在他们家又买了一些东西。我之前不是跟大家分享我用的那个冻干粉吗？我已经用完了1瓶，我个人觉得是有效果的，我是坚持用下来的。买了这2种原液，一种是烟酰胺的原液，然后一种是玻尿酸的原液。它双11的时候呢是买1赠1，所以我就买了2种。它里边是这种绿色的玻璃瓶，
这个东西好强啊！呀！哇，它的味道就是那种。他家面膜的那个味道，他家的味道你就会觉得是柔和能接受的，跟刚才那个白藜芦醇的那个原液比起来，真的太舒服了。我刚才挤那点我还觉得可能有点多，但是上手之后就瞬间就吸收了，现在就没有任何黏腻的感觉。那这个呢就是烟酰胺，大家都知道它是属于美白的一种成分啊，也是这种玻璃瓶。也是流动性很强，它也是瞬间就吸收了，然后也没有什么味道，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的，我会继续使用，如果好用就会跟大家汇报的。至于上次我跟大家分享的面膜以及那个冻干粉，我还是非常推荐的。现在国货品牌好棒！现在太阳都快落山了，楼上一直在装修。听说买了一条裙子，好舒服啊！哇，好柔软！今年我买的衣服都是颜色比较浅的嘛，所以我就想着我想买个浅色一点的下半身。它虽然说克重没有很重，但是它面料好柔软，颜色就很冬天。如果上半身再搭配一个浅色的羽绒服，哇，整个人看起来好温柔啊！我还是非常推荐的这个。继续，这个是什么？它呢？这是它的上半身，然后这个裙子呢就是它的下半身。这一套的面料和刚才这个裙子比起来，就差了很多。然后面料就感觉就是那种一般般的，主要还是穿一个款式了。这一套买的嘛，所以它的红色颜色就是一样的。然后这样一套穿呢就会比较有整体性。这一套才130块钱吧，对于它的价格来说，我觉得已经很满意了。接下来我们继续来拆这个，这套睡衣是我之前买的，其实很久了，因为我一直没有收到，我以为这个快递丢了呢。是这种黑色和粉色的，它是这种黑色的底，然后有一点粉色的这种装饰。哇，这个扣子感觉还蛮精致的，看着还不错这些扣子。然后后面有个这种花纹，下半身就是这种黑色的，然后边儿有这种粉色的。这个就是我之前给大家推荐的那个睡衣的店，剩的快递不多了，就剩5个了。马上要进入尾声了，没有开够哎。我们来开这个。是我买的霸王，不知道你们爱不爱用霸王？其实我个人还蛮爱用的。我非常推荐的是这个马鞭草的系列，这个用起来就会觉得比较清爽，特别舒服。然后这个呢是沐浴露，然后这个呢是它的洗发水，然后它同时呢又赠送了一个小的洗发水。虽然说这个系列并不是霸王比较有名的那种长头发呀、固发呀、防脱发的系列，但是马鞭草的这个系列就是用起来会是比较带一点点清凉的。不管是它的沐浴露还是洗发水，你用完之后都会在身上有那种清凉的感觉留下的。你洗头发的时候就会觉得头皮是有点清凉的。那他们这个没有带护发素，不过他们家有很多发膜那种的，所以我一般用他们家的发膜来当护发素。我有买他们家这个手污的洗发液，然后他还赠了一个这个小瓶的，它的味道就是有一种中药味，但是又有一点中药的香味，好浓啊！好有那种生发固发的洗发水该有的那种味道，让人非常幸福的中药的感觉。一闻就感觉很像电视剧里那种，你走到那一面柜子，然后一个个抽屉里面全是中药的那种感觉。还有一个赠送的这个马鞭草的沐浴露，最后出门就很方便了，一个这个洗发水，一个这个沐浴露。OK， 还剩下4个。这个呢是我第一次买的，但我真的非常期待。当当，能不能看到？就是一瓶酒，是百香果味的调制的酒。这个我就不打开了，因为我打算过几天去我朋友那里，然后打算把这个带着跟他一起给喝掉。原产地呢是意大利，因为它是百香果味的嘛，所以我觉得比较适合女生来喝。这种酒精度数都不会很高。这里并不是提倡大家喝酒，因为喝酒也并不是一件多么好的事情。你小酌是可以的，但千万不要酗酒。我跟我朋友好久没见了嘛，然后带一瓶酒跟他，我们俩聊聊天，然后喝一点酒，聊聊心事什么的。我觉得这个场面还蛮好的，不过千万不要酒后驾车哦。到时候我再跟大家说这个好不好喝吧。如果好喝的话，我在淘宝上岂不是又多了一个可以购买的品类？我们接下来开这个，这是我今天刚刚收到的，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嘛，开始做手账这件事情，当时用的品牌呢就是趁早这个品牌。然后我用下来觉得还蛮不错的，所以这个双11呢，我又在他们家入了一些东西。这个呢就是它的这个 planner， 但是它这个黄怎么是这样的黄啊？我以为
好像比我想象的稍微深了一点点，手感还是一如既往的好。今年买2019年的买的比较早，所以我就可以挑。我并不想要那种特别明亮的黄色，这种叫奇异果黄，就会稍微偏绿一点的黄色，里边就是这种比较偏棕的颜色。话说2018年就要这样过去了，2019年就要这样来嘞。希望2019年我的视频可以越来越好，然后也希望2019年我的愿望都能达成。加油！莫名的来这么一段。然后这个呢，我买了它的 Weekly Goals。其实是凑单了，因为大家也知道，今年的双11它是有那种，比如说满400减多少，满200减多少。那我当时就差了几块钱，所以我就在他们家随便买了一个这个 Weekly Goals。我当时是满400减50，我记得是。然后呢，我差了几块钱，这个好像是10块钱。那我就算加了它之后呢，便宜了50，那相当于这个就是白买的，对吧？赠送的，然后同时呢又可以便宜40块钱，所以呢我就加了它。我觉得。没有错吧？那45入这个就是免费的，没有错吧？这个呢是我买的他们家的读书笔记，因为今年我就开始买了一些书什么的，我希望我可以多读书，然后我也希望我读的书可以越来越有效，所以我就买了这种读书笔记，希望可以督促我读书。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我也希望做那种书单分享吧，就希望大家可以一起读书，也希望你们督促我来读书，然后大家一起进步。不知道为什么每次开趁早箱的时候，我都会觉得充满了能量，就是又打了鸡血。一个这种小的随身的 planner， 我希望这些视频我男朋友不要看到，他看到要说了。这个呢，我买的是这种小粉色，因为这种呢就是很大嘛，所以也不太方便携带。现在的包都没有这么大，所以我就买了这种小一点的 planner， 然后就随身携带。他赠送了每周健身计划，男朋友看到应该很开心吧？它这种带胶的。那种像以前那种便贴一样粘的。那这几样呢，就是我在趁早下单。那接下来呢，就剩2单了。这2单呢，其实并不是淘宝的，一单这么一箱，然后一单这么一袋子。他们俩并不是淘宝，但是我放上来是因为他们俩也是我双11购买的。那我觉得大家在双11期间，除了买一些生活上的用品之外，非常推荐大家买一些精神食粮。那京东是我非常推荐大家买书的地方，因为它的发货速度真的非常的快。我双11那天下单的，我第2天就收到了，然后我就一直忍到了现在才开箱。这2箱呢就都是书了，这一大箱呢是我下的1单。我记得双11之前他们家是满199减100，然后双11那天呢是满200减100。因为我手头还有一些没看完的书嘛，所以我最近其实是不太想入书的。我就觉得我要把手中的书都看完了之后我再入。看到了满200减100。怎么可能不入呢？啊，逼我买书，我还是希望能把手里的赶紧看完再买，所以我没有买多。大家看一眼。那首先第一本呢，就是这个中国历史常识。其实这本书是这一箱里我最期待的一本。大家会觉得好像历史，然后有点无聊，因为出国留学，所以说我开始越来越关注中国历史这件事情，就会比较想要了解更多的中国历史。一本呢是吕思勉著的。那在我读的历史书里，我个人是觉得明朝那些事儿是比较有趣的，讲历史。那这本书可能没有那一本讲的那么有趣，但是它是一本通史。这本书呢也是中国历史上第一本白话文的通史书，免得属于近代历史上比较太懂的人物了，所以我就是比较想读一下这本书。那他讲的没有说是非常详细，它是通史嘛，给你一个中国历史的一个大框子。那从这本通史，比如说某一个朝代，你读完了之后觉得很有兴趣，你就可以找那个朝代的比较针对性的图书再来读。我终于可以打开了，你们知道我忍了多少天吗？好了，这个视频结束之后，我就可以开始读这本书。好开心！来看还有什么书？学会提问。其实这本书是我相当于凑单的啦，教你批判性思维的一个方法。其实我觉得算是一个工具书啦，是个书都会有一定的用处，所以我就买了这么一本。那这一本呢，就是听肌肤的话，讲一些肌肤的理论。这个时代的发展，网络非常方便嘛，所以现在在网络上有非常多的，比如说推荐啊，比如说种草啊，然后就会有一点眼花缭乱，就不知道该选什么，也不知道自己到底适合什么样的，然后也不是说那么懂自己的肌肤，所以说我就买了这么一本听肌肤的话。如果说这本书好用的话，我就会来跟大家推荐的。接下来这个呢就是极简思维，然后就是高效能人士的7个习惯，我觉得这个真的是
很火吧？应该。万一读完这本书，我真的深有体会，开始学习这7个习惯，开始拥有这7个习惯，从而我走上了人生巅峰。抱着这种心态，我就买了这本书，希望它会对我的人生有所帮助。拜托了啊！拜托了。最后，那这一箱呢就剩最后一本书了，就是东野圭吾的这个《恶意》。我非常喜欢看他的悬疑小说，什么《白夜行》啊、《嫌疑人 X 的替身》啊。除了情节特别跌宕起伏，然后会让你一次次的非常惊讶之外，它会有一些让你深省的部分，所以我非常喜欢他的悬疑小说，希望会很好看吧。我觉得他的书应该不会让人失望吧。最后一个开箱，这个呢，它就不是亚马逊自营的。所以它就没有参加到满200减100当中，但是它也是比之前便宜了，就这些书都有折扣，所以我就买了。一本呢是这个《饮水词》，是我男朋友让我给他买的，他就是一个老干部路线，读的书都是一些年轻人可能不太会喜欢的，但是他喜欢就好了，我就给他买了一本。然后这一本呢叫《美丽圣经》，刚才那个听肌肤的话是差不太多的，不过这个理论性可能更多一些。总的来说就是希望自己能更懂肌肤，更懂皮肤，然后更科学的护肤，而不是盲目的跟着大六，跟着大家所推荐的东西，然后随波逐流，还是要用知识来武装自己。加油！明天会更好啦，这就是这些视频的全部内容了。然后我现在周围一片狼藉，手上也特别脏，小刀买的特别的值。不知道大家是否看了过瘾？那今天的开箱呢，全部我都非常的满意，非常的满意。哦，对了，有个事情，在这个养生壶呢有个东西，我说我不知道是什么。这个是一个煮蛋器，就是你把鸡蛋放上去，然后放里边煮。然后这样你拿出来的时候大概就是不烫手吧，可能是这样的原因。不知道这些视频你看的爽不爽？反正我拆的真的是非常的爽，每样我都非常满意。现在呢，我就搓搓小手，期待我剩下的包裹到来。好了，今天的视频就是这样了，一边追赶着楼上的装修，一边追赶着阳光啊。终于结束了，希望您看得开心，看得过瘾，也希望你天天都开心。如果你喜欢这些视频的话，不要忘了给我点一个赞，或者 subscribe 我。好啦，今天的视频就这样啦，我们下个视频见喽，拜拜。